十九年快乐大本营的坚守，八年天天向上的坚持。我们一起路过许多欢声笑语，一起走过许多记忆犹新。快乐综艺联盟正式上线啦！还是原来的配方，还是熟悉的味道，一起守候快乐综艺联盟啦！节目已经就位，快来订阅，给你双倍的快乐哦！音乐 party。按住人，你把韩红的位置抢过来。等一下，我先把这个位置稳过来。场面即将失控。我要唱不上去的话，你是韩红，后生可畏。我恨你，我恨你，被自己的歌迷给批下去了。可以帮你当剑客呀，我把他灭了就行。他们大胆表达爱，长得非常有魅力，出来勾引的。会打我，不会打我，他会把你打死。这不是为了节目吗？为了节目也不能这样干啥呀？对他们就是我特别特别的迷信，我一定追你。你在不在意大女孩？介意我已婚吗？韩宝宝居然告白初恋。今天大家能看到一个特别的人，我也想表白一次。掌声有请。星期六晚，我想和你唱。